欢迎收看手工制作。你们好，今天我给大家带来了一款动物折纸。我给大家带来的就是你们面前的这个小鸟折纸。那小鸟的折纸有好几种不同的折法，我今天只会教大家其中的一种。我教大家的这种小鸟折纸虽然步骤比较多，但是每一步都十分简单，所以算是初级折纸，非常适合新手入门哦。而且这个小鸟是可以站起来的。那如果你对这个小鸟折纸有兴趣的话，就继续看下去吧。这一次的折纸，我选择使用一边为15厘米的正方形单面折纸来折。先将折纸的白色面朝上，第一步是把折纸旋转45度，然后把下顶点对齐上顶点，折出一个三角形。接着把折纸打开，第二步就是把这条边和这条边都对齐，中线折过来。接着是第三步，先把折纸翻面，然后顺着这条线把这个角折回来。接着第四步，将这条边和这条边都对齐，中线折过来吧。下面是第五步，就像屏幕上这样，让这里也出现一条折痕，所以就像这样掐一下，然后反面这边也是像这样掐一下，让它留下一个折痕就可以了哦。然后是第六步，第六步就顺着这个折痕像屏幕上这样折下来，然后另一边也是一样。接下去是第七步，将这个顶点对齐，这里折过来，这个要一个大概就可以了哦。紧接着的第八步，就像屏幕上这样把这个角再折回来，不过要留一点。下面第九步，像屏幕上这样把这两个角稍微向外折出去一点，这两个角待会儿就会成为小鸟站立时用的爪子哦。第10步是把折纸对折。第11步就要来制作小鸟的喙部，也就是它的嘴巴了。像屏幕上这样把这里往下压，然后折回来，这个动作跟我们之前折纸鹤的时候是差不多的哦。接下去是第12步，第12步就把这个尾巴像这样拉出来一点，让它更向上一点，这样的话这个小鸟的折纸部分就完成了。接着你就可以拿来马克笔为这只小鸟折纸画上眼睛了哦。而且这个小鸟折纸它是可以站立的哦，就是通过它下面的这个爪子，我给大家示范一下。当当，像这样这只小鸟就成功站立了呢。好了，那今天教大家的小鸟折纸大家都学会了吗？如果学会了，就赶紧回家动手制作看看吧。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还不错的话，请你给这支影片点赞来告诉我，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并按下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新影片了。或者你也可以把这支影片转发给喜欢制作手工的朋友。在影片的最后我要说，虽然现在还不到6月底，但是这支影片应该会是我在停播2个月前发的最后一支影片，下一次更新就会要到9月份以后了。如果大家有什么希望我拍的新的题材，都可以在这支影片的底下留言告诉我，会成为我9月份以后影片的制作方向的。那我们就9月份以后再见喽，祝大家度过一个愉快的暑假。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，大家要注意补充水分和盐分，不要中暑哦。那就拜拜啦。